更换拆装后轮电子手刹刹车片需要使用到的工具有：将车辆举升的千斤顶，用于将车辆电子手刹复位的诊断电脑、诊断电脑接头，用于将刹车分泵销拧紧的扭矩扳手、轮胎螺丝扭紧扳手、电风炮、轮胎螺丝拆卸工具、刹车分泵回位工具、套筒组件。现在我教大家如何用电脑将刹车系统进行复位。拆卸轮胎后，首先我们可以看到后轮刹车片的厚度，还有这个是刹车片卡钳，这个部位是活动销位置，这个是我们的电子手刹电机。现在我们使用工具将刹车片取下。首先我们使用一把1字螺丝刀，轻轻将刹车片卡环取下，然后将我们的活动销防尘帽取下，上下各一个活动销。根据活动销的螺丝大小及工具不同，我们使用合适的工具将活动销取下。但是如果在没有电脑的情况下，我们如何更换电子手刹分泵呢？我们可以首先将电子手刹分泵拆下，然后使用工具将电子手刹电机拆卸。当我们使用电脑将刹车分泵进行回位后，我们就可以使用工具将分泵压缩至安装位置，便于安装刹车片。拧到底后就不可以再用力往下拧了，不然会损坏分泵。将分泵销螺丝取出，将电子手刹分泵取下，取下后轮刹车片，检查刹车片厚度，检查刹车片表面是否开裂，粘合层是否脱开。这个就是我们的电子手刹电机。如果没有电脑的情况下，我们该如何更换电子手刹呢？在没有电脑的情况下，没有进行刹车分泵复位的情况下，我们是不可以使用工具顶分泵的，会损坏电机及分泵。使用工具将电子手刹电机进行拆卸、分解电子手刹分泵内部结构。然后将电子手刹分泵电机取下，轻轻将电机取下，里面是胶圈很紧，要注意将电机取下。对于没有电脑的情况下，我们就需要将电子手刹电机取下，然后使用套筒工具旋转中心螺丝，将刹车分泵回位。但是如果在没有电脑的情况下，我们如何更换电子手刹分泵呢？我们可以首先将电子手刹分泵拆下，然后使用工具将电子手刹电机拆卸。使用工具将电子手刹电机进行拆卸、分解电子手刹分泵内部结构。然后将电子手刹分泵电机取下，轻轻将电机取下，里面是胶圈很紧，要注意将电机取下。对于没有电脑的情况下，我们就需要将电子手刹电机取下，然后使用套筒工具旋转中心螺丝，将刹车分泵回位。然后我们就可以使用相对应工具一型套筒将分泵拧紧到位，这样可以将分泵进行旋出，将其打紧方向，
引擎方向将分泵收回。电子手刹电机与后轮刹车分泵连接在一体。如果是在没有电脑诊断的情况下，我们只能将电子手刹电机取下，然后使用工具将中心螺丝进行拧紧，使分泵回位，这样我们就不用使用电脑进行电子手刹复位了。刹车分泵卡钳安装完之后，我们要检查刹车分泵卡环是否安装按压到位，刹车分泵销是否安装到位，然后将刹车分泵销防尘帽盖紧。然后使用我们的电脑点着确认退出安装模式。有电。将自动分泵卡钳安装后，我们检查刹车片卡环是否安装按压到位，分泵销螺丝是否紧固到位，以及我们电子手刹插头是否插入到位，然后将分泵销防尘帽安装。最后，我们需要使用我们的诊断电脑退出维修模式就可以了。